本来应该从从容容，有男有女，现在是匆匆忙忙，灵魂难爬。睁眼说瞎话，你在看见什么了？你在哭什么哭？没出息。本来应该从从容容，有男有女，现在是匆匆忙忙，灵魂难爬。说瞎话，你在看見什麼啦？你在哭什麼哭？沒出息。遇見暴力唔旁觀，及時報告俾老師；遇見暴力唔好忍，及時話俾信任嘅人知。唔好參加校園霸凌，亦唔傳播不良信息。主動關心身邊同學，建立溫暖校園環境。清楚自身嘅權益，尊重人哋嘅體驗，唔好校園霸凌。做咩啊你哋？